这么放弃。我也不想就这么轻易放弃，但是我知道，我的血海深仇报不了了。不，欢迎，你千万别这么说，你的仇一定能报。我还等着你，等你伤好了，叫我降落呢。对不起，师娘以后再也没法教你了，你还是撞树吧。师娘，你太狠了。花姨，少爷，花姨，圆圆，花姨，圆圆，看见你的病好起来了，花姨也就放心了。花姨，我的病好了，你也要赶紧好起来。花姨，你说过的，你要教我武功，你不可以说话不算话。对不起，花姨怕是等不到你长大了。不，你能等到我长大，那我保证，我不哭不闹了，我不吵着要你买糖葫芦给我吃了。花姨，我一定做个乖孩子，乖乖的听你话。人媛，听到你这样说，花姨很开心。以前你调皮的时候啊，花姨总是骂你，你别放在心上。我不会放在心上的，只要你快快好起来，我一定不惹你生气，做个乖孩子。其实你在我的心里永远是最乖、最听话的小宝贝儿。花姨，花姨，马上飞，你答应师娘，以后要好好照顾人媛，千万不要让她再受半点委屈。你放心吧，师娘，她从来没受过委屈，受委屈的都是我。那就好。二弟，你喊我师娘，我就得叮咛你，以后做什么事情一定要再三考虑，不要莽撞，否则你不但会伤害自己，还会伤害到关心你的人啊！我知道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记着你说的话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冬青，其实我最放心不下的、最担心的就是你了。我走了以后，你就一个人孤零零的了。花姨，你别说了，你不会有事的。你跟我说过，要跟我一起杀尽天下奸贼，为那些被残害的忠良义士报仇雪恨，不是吗？为忠良报仇雪恨，只能靠你了。还有我跟我相公的血海深仇，也只能拜托给你了。我不答应你，你自己的仇必须你自己亲手去报。别这样，不要让我走得不安心，好吗？我不能答应你。我赛花花从来没有求过人，我今天就算我求你了，好吗？还有那个莺莺燕燕，花姨，以后我不在了，你们就听冬晴的话，就把她当成是我一样。你放心吧，我们会的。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看见我相公来接我了，我可以上路了。
花花，该交代的你都跟他们交代了，可是我呢？你是不是还有什么事儿要跟我交代？对你我无话可说。花姨，花姨，花姨，花花，花花，不会对我无话可说的。你走开！你不会一句话也不给我就走了？你还这么多废话！都是因为你，要不是你装了嘴，花姨就不会死了。你走，你走！你给我走！我没你这样的爹，你走！我以后再也不认你了，走！你走呀！花姨，我一定让你漂漂亮亮的，走完这最后一程。我没有害死花花。我一直想娶她做我的媳妇儿，为她做每一件事儿。我希望她每天都开心。每当我看到她高兴，我就跟着高兴；我看见她难过，我也跟着难过。我想一心一意对她好啊，我怎么忍心害死她呢？花姨，我知道你最喜欢花儿了。你看，我和马少飞摘了好多花儿给你。师娘，你走得太急了，光叫我飞，还没叫我停呢。你要在那边要是有空，给我托个梦，教我怎么停。估计那边的人都能飞能停了。花姨，这是你的遭遇，够累的了。你现在好不容易可以静下来，就安心上路吧。让我们来生再见。花姨，一路走好。
我把你们两人的东西都收拾好了。冬青姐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你是要赶我们走吗？不是我想赶你们走，而是不得不把你们送走。临别前没什么东西送给你们，这根玉钗给英英，玉佩给燕燕，就当是咱们姐妹一场的纪念。不，我和燕燕不要冬青姐这些东西。说得对，冬青姐，你不能赶我们走。这个时候，我们说什么也不能离开你。你们如果还肯叫我一声姐姐，就听我的安排。不，就因为我们当你是姐姐，所以这次我们更不能听你的。燕燕说得对，冬青姐，我们什么事都可以听你的，但唯独这件事我们不能。我们自己的将来，我们自己做主，自己安排。对，我们永远跟在冬青姐。你们两个能不能懂事一点？冬青姐，华姨临终前的交代，你们全都忘了吗？你们必须听我的，立刻离开黑风堂。可是我们舍不得你呀，冬青姐。好妹妹，姐姐也舍不得你。可是现在官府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你们跟在我身边，只会受到连累。华姨走了，我不想再看到你们两个受到伤害，所以快走吧。什么连累不连累的？我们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你了解的，我们不怕死。你们对我的情谊，我杨冬晴没齿难忘。但现在的情况确实不允许我们再在一起了。记住，以后每年华姨的忌日，一定要给她上香。那你呢，冬青姐？听你这么说，你是不是有什么打算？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趁天还没黑，快走吧。天黑了，这路就不好走了。可是冬晴姐，什么都别说了。